早晨，欢迎大家来到圣马提亚堂的网上崇拜。Morning everyone, welcome to Saint Matthias Online Worship today. 大家早安，欢迎来到圣马提亚堂网上崇拜。让我们一同的敬拜赞美我们的上帝。Let us worship our Lord. 让我们一同敬拜赞美我们的上帝。开口。
Grant us, Lord, not to be anxious about earthly things, but to love things heavenly. 主啊，求你使我们不因世上之事焦躁，只爱属天国的事。 And even now, while we are placed among things that are passing away, to hold fast to those that shall endure. 即使现在身处终会消逝的事物之中，我们能抓紧那些永恒不变的事。Through Jesus Christ, our Lord, who lives and reigns with you and the Holy Spirit, one God, forever and ever. 祷告，乃奉我主耶稣基督，圣子、圣父、圣灵，唯一上帝，一同永生，一同掌权。永世无尽。Amen. Amen. Let's confess our sins with confession prayer. 让我们一起用认罪文祷告，承认我们的罪。Merciful God, our Maker and our Judge, we have sinned against you in thought, word, and deed, and in what we have failed to do.We have not loved you with our whole heart. We have not loved our neighbors as ourselves. We repent and are sorry for all our sins. Father, forgive us. Strengthen us to love and obey you in newness of life. Through Jesus Christ, our Lord. Amen. Almighty God,who has promised forgiveness to all who turn to him in faith, pardon you and set you free from all your sins, strengthen you in all goodness, and keep you in eternal life. Through Jesus Christ, our Lord. Amen. We are the body of Christ. His Spirit is with us. 愿主的平安常与你们同在。也与你同在。平安 Peace. 平安 Today's prayer is written by Winnie. 本主日的祷文是由于永儿姐妹所写。Give thanks that the daily COVID cases have continued to come down, and that regional Victoria will soon be easing out of lockdown.Do pray that Melbourne would soon follow. Pray for Daniel Andrews, for wisdom in balancing the risk of explosive growth of COVID with the opening up of the economy. Pray that the easing of the restrictions in Melbourne could be put forward. 感恩每日新冠病毒的确诊数字持续下降。维省的远郊的地区将很快可以解封了，祈求墨尔本会跟随其后，求主赐智慧给我们的州长 Daniel Andrews， 使他能够在新冠病毒爆炸性增长的风险和与经济开放之间的可以取得平衡。祷告可以放松墨尔本的限制的这个举动可以得以实行。Pray for those who are badly hit by the extension of the Stage 4 lockdown. Businesses that are dependent on being opened. Jobs that are lost. Livelihood that are in jeopardy. 为延长了第四阶段封锁措施的而遭受严重打击的人祷告，包括那些需要打开门去营业的那些商铺和那些丧失的工作，特别是那些生计处于困难之中的人祷告。Pray for parents, single parents, who are working at home
and have young children whom they have to supervise for home learning. 为那些在家工作和要照顾小孩子在家学业的家长们和那些单亲的母亲、父亲们祷告。Pray for the aged care sector, where there is still transmission amongst the residents and carers. Pray for wisdom in stopping this transmission. 为在那些老人院里面的居民还有相关的护理人员之间可以存在那些有可能的那些互相传染而祷告，祈求上帝赐他们智慧去停止病毒的传播。 Pray for the medical staff that look after the COVID patients. Pray that their PPE is adequate for their protection, and that the workplace be made as safe as possible. Pray that more study be given to locate the source for the infection, and the risk be addressed.为照顾那些新冠病毒患者的医护人员祷告，祷告他们的个人防护措施和装备是足够的，可以保护他们的，并为确保工作场所的安全而祷告，祈求可以有更多的研究去确定那些受到感染的那些源头和我们可以看到那些风险而制定应对的方案。 Pray for those who insist in participation in group protest and see this as a conspiracy theory. Pray that their eyes to be opened. 为坚持还是要去参加集体抗议活动，还把这个新冠病毒疫情看作是阴谋论的人祷告，求主打开他们的眼睛。 Continue to pray for Lana. Give thanks that there has been improvement with her cough, and that she is sleeping a bit better. Pray that she will soon enjoy uninterrupted sleep, and that she would be refreshed for the rest of the day. 为Lana姐妹祷告，感恩他的咳嗽的情况有所改善，使他可以有更好的睡眠，祈求他很快就可以有不间断的睡眠，使他可以在白天的时候很有精神。 Pray that she will not be out of breath when she does her walking exercise. She is still feeling very tired, and pray thatShe will regain her full strength. Continue to pray for Chong at work. He has been asked to work on Saturday as well. Pray that he will not be overexerted and for safety in the workplace. 祈求上帝使他在步行运动时候不会再感到气喘，不会再感到呼吸困难。祷告他可以虽然还是感到非常疲倦，却可以继续的恢复正常的体力。也为在工作中的阿中祷告，我们知道他们公司要求他在星期六上班，祷告阿中他不会因为过度的劳累，也祷告他们的工作场所是可以有安全的。 Lana continues to give praise and thanks to God for his faithfulness, healing, and care. 主啊，我们知道 Lana 姐妹继续的赞美和感谢上帝的信实、医治、看顾。 Psalm 50, verse 15.Call upon me in the day of trouble. I will deliver you. 主啊，诗篇五十章十五节，你跟我们说，在患难之日求告我，我必搭救你。
I encourage you all to pray without ceasing. 1 Thessalonians chapter 5, verses 17. 主啊，你也说，我鼓励大家要不住的祷告，在塔萨罗尼迦前书第五章十七节里这样说。In the name of our Lord Jesus Christ, we pray. 我们的祷告乃是奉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之名而求。Amen. 阿们。 Let's pray as Jesus has taught us. 让我们跟随耶稣教导我们的祷告一起祈祷。 Our Father in heaven, hallowed be your name. Your kingdom come. Your will be done on earth as in heaven.Give us today our daily bread. Forgive us our sins, as we forgive those who sin against us. Lead us not into temptation, but deliver us from evil. For the kingdom, the power, and the glory are yours, now and forever. Amen. Dear brothers and sisters, you must know各人都要快快的聆听，慢慢的说话，慢慢地恼怒，因为人的恼怒并不能够成全神的义。 My dear brothers and sisters, take note of this. Everyone should be quick to listen, slow to speak, and slow to become angry, because human anger does not produce the righteousness that God desires. 我亲爱的弟兄们，这是你们所知道的，但你们个人要快快地听，慢慢地说，慢慢地动怒，因为人的怒气并不成就神的义。In the name of Christ, we pray.奉基督的名求。Amen. Amen. Today I'm going to preach in Cantonese with English subtitle. 今天的讲道是由广东话讲道，然后有英文字幕。在疫情期间，人的情绪呢，不单止出现一个无力感，好像我上个礼拜这样说。在疫情期间呢，人的情绪呢，不单单是上个礼拜讲到的那个无力感，也都呢，会发生一种好像好破坏性的愤怒是爆发了出来的，还包括呢会有很具破坏性的愤怒，又好像要爆出来一样。这个愤怒的情绪呢，可能是出于哎呀，我接受不到自己这么无力，这么无助。这个愤怒的情绪呢，可能是出于啊，我很难以接受自己，很无力，很无助。好像做什么我都控制不到的局面，带不到一个我合我意的一个的方向。就好像我们做什么呢都控制不了这个局面，不能带出一个 合乎我意的方向。也都好像哎呀，为什么你限制我，不给我做这样，不给我做那样，而带出的一种的愤怒。或者那个愤怒带出来的是因为觉得啊，为什么又不给我做这个，哎呀，为什么又不给我做那个的这种限制。所以当我们没有好好的去到处理或者去面对我们这些愤怒的情绪的时候呢，所以当我们没有很好的去处理或者去面对我们这些愤怒的情绪的时候，我们是会为自己和其他人带来伤害。我们是会为自己也为其他人带来伤害的。在澳洲的新冠病毒流行的期间呢，在澳洲，在新冠病毒流行期间，越来越多人去打一个的求助热线去举报家庭暴力的事件，就越来越多的人呢去打那个求助热线去举报一些家庭暴力。根据 Google 啊，佢呢个网上搜寻器的报告咁样讲，根据谷歌网上搜寻器的数据说。在互联网里面搜寻家庭暴力受害者的支援是在这个时间里面上升了 75% 的。在这段时间里面，在
互联网上去搜索有关家庭暴力受害资源的这些信息的人数是上升了75%。由于新冠病毒对我们的日常生活带来很大的影响，由于新冠状病毒的疫情对我们的日常生活带来了非常大的影响，人是比较容易对目前的限制感到不满和愤怒。人呢是比较容易对目前的一些限制感到不满和愤怒。就好像近排政府处理的方法呢，引起了两种不同的看法，同埋亦都引起了两种不同的行动去到表达自己的愤怒。就好像呢最近的政府的一些处理的措施呢，就引起了有两种不同的看法还有不同的行为，然后呢 引发了一些愤怒的情绪。有些人觉得自己哎，我的自由被人限制了，这样又不得那样又不得，而觉得好生气。比如说一方面呢是有一些人就觉得哎呀，我的自由被限制了，这样做又不行，那样做又不行，就觉得很愤怒。之前有几个的周末他们都出来抗议，他说我不要守这个限制令。这群人呢就是在之前的几个周末呢都有出来跑出来去进行一些抗议，就说啊，我不要再遵守这个限制令了。听说呢今个周末又将会再出来去到抗议。听说啊，他们这个周末还是会出来继续的抗议，表达自己的愤怒，来表达他们自己的愤怒。但另一方面，很努力遵守这些规例的人呢，希望因为遵守规例而让这个疫情可以减低传播的人呢，亦都很愤怒。而另外一方面，也就是另外一群人呢，他们很努力的去遵守，然后去以致可以疫情可以得到减缓的那一群人呢，也觉得很愤怒。我这么努力去到遵守这些规例，保护医疗系统不会负荷过重。他们觉得我这么努力的去遵守这些规矩限制，以至于这个医疗系统呢不会超负荷。出来抗议那些人不守规矩，令到疫情的爆发机会是会增加，我好嬲啊。但是这些人出来抗议的这些人不遵守规矩，令到那个疫情再爆发的几率又提高了，我真的是很愤怒啊。有两种这些的看法，但同时间都是感觉到很生气。所以我们看到就是有两种不同的看法，但是他们的共同点是都是很愤怒。当你去到看新闻啊，去看那些社交媒体的时候，当你们去看那个新闻或者社交媒体上的东西的时候，当你跟人谈有关于疫情带来的影响的时候，或者当你去与别人交谈谈论疫情带来的影响的时候，不知道你有没有发觉你里面有一些的情绪除了无助之外，还是有一种滚出来的感觉。不知道大家会不会呢心里面会发现啊，自己除了内心里面有点无助的情绪，而在谈论到这些的时候呢，还会带有一种愤怒，好像要滚出来的那种感觉。我们看政府各个部门对于酒店隔离措施的失误都说哎，不关我事。就是比如对于那个酒店隔离的那个失误呢，很多政府部门呢，各个政府部门呢都说哎，好像跟我没有关系。不知道你跟我一起去看这些新闻的时候，有没有我这种感受呢？而不知道大家和我们一起看到关于这方面的新闻的时候呢，你会不会有像我一样以下的这个感受？哎，又不是我负责过这个酒店隔离措施，这个酒店隔离措施难道不我负责的吗？你又说跟你没关系，你又说跟你没关系啊，政府啊，司长，难道是我错啊？政府啊，那个司长啊，你那不是跟你有关系，难道是跟我有关系吗？是我的失误引起这个社区的大爆发，难道是因为我个人的失误造成了这个社区的大爆发？这火又上来了。然后你一想到这里的时候呢，那个怒火呢又上来了。
最近大主教出了一段的片去讲到有关于要求政府不要减低过一个的 job keeper 或 job seeker 的补助。最近呢，大主教呢就出了一个文章，就是跟政府是说，就是要求不要减低那个 job keeper 这个就业保证金和一个 job seeker 就是就业那个找工作的一些补助的一些数额。但是我又发觉有些雇主由于有保就业的支援去帮助他们给员工部分的薪金，但我又发现呢，因为有些雇主呢有了这个 job keeper 就是保就业的资助之后呢，他们呢就强迫他们的员工每星期呢就放两日年假做三日的工作。他们呢就强迫他们的员工呢每个星期呢就只要上三天班，但是另外那两天呢就是要强迫性的放年假。但是他们的工作量是没有减少到的，但是呢总的工作量却没有少。面对这些不公义的事是会令人生气的，面对着这么不公义的事是会让人很愤怒。如果我们用好像在电脑里面玩啤牌游戏接龙游戏的方法去数有些什么令到我们在疫情期间感到很生气的时候，如果我们用接龙游戏的方式 去数一下在疫情里面有什么事情可以值得我们去愤怒的话，真的玩到明天呢都未必去到玩完那个游戏的。那这样我们可能玩到明天都玩不结束不了这个游戏。哎，知道发脾气是不对的，没人喜欢发脾气的。没错，当大家都知道发脾气不好，没有人 也没有人喜欢发脾气。知道发脾气是伤身又伤心的。知道发脾气呢对身体不好，对心灵也不好。亦都是伤害我们人和人的关系的。也是伤害了我们人际间的关系。发脾气之后呢，有时候我不知道你会不会，有些人发完脾气之后很后悔的。发完脾气之后呢，我不知道你会不会，但是有些人呢会发完脾气就之后就觉得很后悔。但是就是好像控制不到的。但是就是好像控制不了。我们应该怎样去处理我们的愤怒呢？那我们究竟应该如何的去处理我们的愤怒呢？我这个讲道是由圣经作为一个出发点去找怎样处理愤怒的情绪。这个讲道呢是从圣经为出发点，然后去讲怎样去处理这个愤怒的情绪，而不是呢去到劝大家，你一定要抑压，你一定要去到忽略你的情绪，而不是劝大家一定要压抑自己的情绪，或者去无视、去忽视自己的情绪。因为你当你压抑或者你去忽略你愤怒的情绪的时候咯，因为当你压抑或者去忽视自己愤怒的情绪的时候，其实就是好像你去不处理一个就来会爆发的火山一样。其实好像就是处理一个就快要爆发的火山一样，会引致呢伤亡惨重。如果你不处理的话呢，就会引致伤亡惨重。我们先要是就是分清楚我们可以控制和我们不可以控制的事。所以第一点呢，我们就是要分辨清楚什么事情我们可以控制，什么事情我们控制不了。其实很多时候呢，如果你看的方法是用一种假如我这样这样，或者早知我就这样这样的眼光去看的时候呢，如果我们整天都是用一种假如我怎样怎样怎样，或者早知道我就怎样怎样怎样这种眼光去看问题的话呢，其实你是加重了你没办法控制情况的时候那一种的愤怒，或者你会将这个怒气呢去到转介了下去人家的身上。这样子的话呢，其实当你遇到一些真的是无法控制的情况的时候呢，是加重了那个怒气，或者是加重了把怒气迁怒于他人的那个程度的。因为当你以为自己可以控制的情况，但是发觉不是事实的时候，愤怒的情绪、埋怨的情绪呢，可以海啸地涌出来的。
因为当你以为自己可以控制，但是其实却发现这不是事实的时候呢，这个埋怨啊和一些愤怒的情绪呢，就好像海啸一样在内心里面涌出来。所以那一种啊，早知疫情咁严重，我就咁样做啦。又或者，假如疫情初期开始嘅时候，我就咁决定啦。等等，呢啲嘅睇法同思想系对于处理你嘅愤怒系冇帮助嘅。所以呢，那些比如说有些想法是啊，早知道疫情这么严重的话，我就怎样怎样怎样。我假如疫情初期我能怎样怎样，我就太好了。这种想法的话呢，是无补于事的，是没有用的。特别基督徒咧，系好容易去到自己走咗入去一个咁嘅情况。而且特别是对于基督徒来说咧，也是很容易的走进了这种思想的情况里面。因为我哋习惯咗，我哋自己个宗教好强调，可能唔系我哋嘅宗教强调，系我哋以为自己我好强调理性嘅，所以我一定知道答案，一定知道点解嘅。因为呢，我们可能呢自己以为我们的这个信仰上呢一定是很强调。很理性的，我一定要知道答案，我一定要知道原因为什么的。就好像我们常常会说，为什么世上有苦难呢？好像就是我们可能整天问，为什么世上会有苦难啊？跟着我们就要好有答案地去答人。然后呢，我们就很要有那个确切答案地去回答别人。其实我们必须要承认啊，其实我们是不知道为什么这事是发生的。其实啊，我们是要去承认的。有时候我们是不晓得事情为什么发生的。我们是不明白为什么上帝是容许或者不容许这件事发生的。要承认我们是不明白上帝为什么允许或者不允许某个事情发生。最近我看到一篇文章，是访问一个作者和神学家，这位赖特他的文章。我最近呢就阅读了一篇是关于访问一个神学家和同时也是作家叫做奈特先生的一个文章。他说这件事情即是疫情啊，让我们回去罗马书八章第26节的那一个看法。奈特先生就是说呢，就是这件事情就是疫情呢让我们呢回到去罗马书第八章26节，他说圣灵是用讲不出的叹息跟我们一起去叹息的，就是圣灵用说不出的叹息与我们一同叹息。面对这个新冠病毒这个世纪的疫情，面对这个新冠病毒这个世纪疫情啊，他说我们应该是谦卑的。他说我们应该要谦卑，而不是以为我们自己应该知道所有的答案，而不是以为我们自己应该知道所有的答案。他说我们不能够确定为什么这个疫情是发生，他说我们并不能确定为什么这个疫情会发生，或者是怎样去阻止到它，或者也不知道如何阻止它。这里说不确定而不是不用做啊，我们现在说的是不确定，而不是说我们什么都不用做。他说但是圣经呼召我们同圣灵一起的去到悲伤并且服侍其他的人。但是他又继续说，但圣经呢其实是呼召我们呢是要与圣灵一同的悲伤，但也同时也是服侍别的人。我认为我们的问题部分是由于呢，我们过去两三百年在西方世界我们很推崇的理性主义。我认为呢有个问题的原因呢，部分是由于过去两三百年里面呢在西方世界呢我们很推崇那个理性主义，因为导致我们对每件事好像都要有答案，就导致了我们好像对每一件事情都要有个答案。但是赖特说，我真的认为我们是没有被赋予这个凡事都有答案的能力的。但奈特呢说到，但我真的不认为我们有被赋予了这个每个事情凡事都有答案的这个能力。所以如果你经常觉得，上帝你欠我一个答案，你是会很愤怒的，因为上帝未必因为这样而去到解答你的疑难的。所以如果你整天都觉得，上帝你对于某一件事情你欠我一个答案，如果
真的是这种心态的话，没错，那你肯定是会很愤怒的，因为不是这样子的。事实上，有些事是我们不能够控制的。事实上，是有些事情我们是控制不了。好像一个小孩哭的时候，你不可以用一个遥控器说停啊，停。就比如说一个小孩子啊，孩子在哭的时候，你不可以像用个电视机遥控器一下说停停，不要哭。如果我们只是很固执，一味要将所有不完美的东西变得完美去控制的时候，如果我们真的是一味的固执，要把所有看起来不完美的事情要变得很完美的时候，很控制得了的时候，你一定是感到很大的挫折感，那你一定会感到很大的挫折感的。你一定会对自己啦、人哋啦，甚至系上帝或者环境去到发嬲嘅。这样子一定会对自己、对别人、对环境，甚至是对上帝去发怒的。我哋一定要学习就系点样去到应对，因为我哋系无能为力而产生嘅嗰种嘅怒气。我们一定要学习啊，怎样去面对和处理，因为我们自己觉得无能为力而产生出来的那种愤怒。就好像我上个星期讲到所讲的一样，就好像上个星期讲到里面讲到的一样，我们所有人都是从面对同一个境况的，我们所有人都是面对同一个境况的，遭受同样的挫折和限制，遭受着同样的挫折，受到了同样的限制。彼得前书说，你们在世上和众兄弟姊妹也都是一样，经历同样的苦难的。彼得前书里面也是同样的说到，你们在世上与众兄弟一样，也是经历同样的苦难。如果我们给自己啊，长时间咁沉溺在一种很嬲的情绪里面，如果我们呢真的是容让自己长时间的沉溺在这种愤怒的情绪里面的话，我们会看错很多东西的。那我们会看错很多东西，因为我们会觉得自己是最可怜的那个，一切的不幸都只是发生在自己的身上。我们会看到觉得哇，自己是最可怜的那一个，哇，一切的不幸都是发生在自己的身上。哇，只是我得我一个不可以离开家里5公里范围以外，会以为 啊只有我一个人啊，不能离开离家5公里范围之外。但事实上，一切嘢都是发生在每个人的身上的。但事实上啊，这一切都是发生在每一个人身上。每个人都是感到有失落的时候的。每个人都是会感到有失落的时候。这个新冠病毒的疫情是为每个人的生命、生活都带来影响的。这个新冠病毒的疫情是为每一个人的生命、生活都带来影响的。但是感谢主，上帝关心我们每一个人。但感谢主啊，上帝关心我们每一个人。他对我们所怀的意念是赐平安的意念。他对我们的意念是赐平安的意念。他将我们的益处放在他的心上，他记得的。他把我们的益处啊放在他自己的心里，他是记得的。一个的感受，一个的经历，是能够帮助我们去到面对当事情我们不明白我们看不清的时候那一个的情绪的。这一种感受，这种经历是很能帮助我们，当我们看到事情不明白和有愤怒的时候的那个情绪的。上帝完全了解我们现在的情况，上帝完全了解我们现处的情况，他了解我们那一个为什么这么生气，为什么这么感到挫败的，他了解我们的挫败感，了解我们为什么愤怒。所以我们真诚谦卑地去承认，我们其实没有人是可以控制一切。所以我们要真诚谦卑地承认，我们其实没有人，没有一个人可以真正的控制一切。但是上帝，我们要对上帝有信心，因为他是掌管一切的上帝。但我们要对上帝有信心，因为他是掌管一切的上帝。在1943年，有一位的作者叫尼布尔，他写了一个很出名的祷文，一个宁静祷文。在1943年呢，有位很出名的人叫尼布尔，写了一个很出名的宁静祷文。据闻呢，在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这篇的祷文在美国印制了超过4000万份，去到派发给其他人。
据说啊，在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呢，在美国呢，就是这个临近岛文呢，就印刷超过了4000万份，去派发给每一个人。当中佢讲到求上帝赐宁静俾佢，在这个岛文里面，他讲到求上帝赐宁静，并且去分清楚边啲自己可以改变，边啲自己唔可以改变。并且啊，可以让他分清楚什么可以改变，什么不能改变。睇清楚事实的，而且可以帮助我哋分辨到嗰个嘅情况。那当然，看清楚事实，当然可以帮我们分辨出这个情况。学识点样自己放手，同埋合起双手去祷告。学会放手以及合起双手祷告。将自己控制唔到嘅交托俾上帝。把自己无法控制、控制不了的交托给上帝，咁样系可以帮助到我哋咧，避免去到好嬲咁样、好执着咁样，去到话我要将我唔能够改变嘅、唔能够控制嘅事，去到发泄出嚟。这样子啊，就可以避免啊，我们非常执着、非常固执的要把啊看到我们不能控制的事情，就要把这种情绪给发泄出来。另外，我哋要实践向上帝感恩呢一个嘅功课。那另外呢，我们还是要实践向上帝感恩的功课。保罗话俾我哋知，要常常喜乐，凡事谢恩。保罗告诉我们要常常喜乐，凡事谢恩。喺呢场新冠病毒嘅疫情里边，在这场新冠病毒的疫情里面，要实践保罗呢个劝勉系唔容易噶。要实践好保罗这个劝勉不容易啊，但如果可以向上帝感恩的时候，我们却可以处理到我们的愤怒。但呢，如果当我们向上帝感恩的时候呢，我们确实可以处理到我们的愤怒。不如我给几个建议给大家。不如我给几个建议给大家。当然你可能有你自己的一个的感恩啦，当然你肯定也会有你自己的感恩，亦都欢迎你同我哋分享哦。也很欢迎大家去跟我们一起分享你的感恩。譬如你可以感恩嘅系，我喺呢个疫情期间，我嘅厨艺好咗啊，我焗蛋糕嘅技巧咧，亦都系好咗好多。比如说呢，你可能会分享啊，在疫情这段时间呢，我的厨艺好了不少，我烘焙蛋糕的那个技术啊，哇，好了很多。又或者你说啊，感谢主，在这个疫情期间我都有时间留在家，可以见证到我儿女成长的每一步。比如说又或者说你说疫情之间啊，可能大家家里面时间可以多了，然后可以见证儿女们的成长的每一步。你说如果好像我们这样单身，跟着又自己在家是工作的时候，我们有什么可以感恩呢？那如果是对于单身的啊，又自己一个人在家工作的，那有什么可以感恩呢？其实可以感谢主在这个疫情期间帮助我们自己在家多了祷告和读经的时间。其实可以感恩啊，上帝啊帮助我们啊，在这一段疫情期间多了时间在家里面可以读经祷告，懂得怎样自己跟自己相处，让我们懂得怎样的去自己与自己相处，有好嘅时间去反映自己嘅价值观，有多了时间去反思一下自己的价值观，亦都同样令到我哋同上帝嘅关系可以更加系接近，也令我们与上帝的关系更加的接近，更实际啲啦。啊，或者我们有一些更实际的感恩。唔系头先嗰啲唔实际，不是说刚才的那些不实际。但是在这个疫情期间，我们节省了很多交通费和服装费。就是更实际的，可能是我们可以感恩在疫情期间我们节省了很多要买衣服的费用，或者是开车的费用。讲下讲下都几多感恩事项的。啊，说着说着呢，发现感恩事项还是真的不少。我们要作出主动。那我们就要主动了。唔好俾愤怒嘅情绪拖住我哋嘅鼻走啊！不要被愤怒的情绪拖着鼻子走，主动出击，
要主動出擊，用感恩的思想去驅散我們憤怒的情緒，用這個感恩的思想意念啊，去驅散我們憤怒的情緒。並且我們要懂得去到實踐上屬於上帝的愛，並且呢，我們要懂得去實踐上帝的愛。我會發現有一個很得意的境況，我們可能會發現留意到一個很有趣的情况，越叫自己不要做的事呢，就会越被引诱去到成日想成日做，就是这个情况，就是那你越叫自己越不要想不要去做这个事情，你就越想去做，越会去想做。那你越提自己不要买太多的事，比如说啊，越提自己啊不要买太多的东西，结果你行商店的时候就样样都想带回家，结果呢，去到商场的时候呢，就啊，样样都想买回家。你有没有多了上网购物啊？是不是买多了很多东西呢？有没有大家多了网上购物，是不是买多了很多东西啊？同样的，你越提自己去到不要发脾气，你就会觉得越是很难受。同样的道理，就是你越要提自己不要发脾气，不要发脾气，你就是越是难受。最后可能是一发不可收拾。最后可能一发哇，一发不可收拾，点算好啊？那这怎么办呢？发又错，抑压又错，一路的失控，就是哎呀，发脾气又是错，那不发脾气压抑着呢，到时候可能失控也是错。其实处理怒气的要诀呢，不是一味去到提自己不要发脾气的。其实啊，处理怒气的秘诀呢，不是说一味的就提醒自己不要发脾气，而是不断的向人操练爱心，而是不断的向别人操练这个爱。多一分的爱心，就少一分的怒气。多一分的爱，就少了一分的怒。讲个好真实我自己的例子俾你知道啦。说一个很真实的，就是我自己的例子给大家。我自己都试过面对一位成日无理发我脾气的人。我自己也面对一个以前经常无理就发我脾气的人。我发觉我越去到避开呢，情况就越差。那我发现呢，我越去躲开，情况就越糟。但我都不是省油的灯啊，你识我啊。我自己也不是盏省油的灯啊，你也认识我嘛。啊，我好像 Rocky 咁尝试反击啊。那我就好像我就会尝试反击那个人，好似打拳咁啊，就好像打拳一样。当然我冇用暴力啦，我系讲紧嗰一个嘅反应啫。当然啦，我不是说真的打拳去反击他，就是用暴力，我没有啦，我只是说我的反应，情绪上的反应而已。但系冇带嚟好嘅结果啦。但当然啦，最后是没有带来一个好的结果。我下咗一个决定，然后我就做了一个决定。我决定祷告。我决定祷告。我决定祷告，求上帝让我去爱那个人。我祷告上帝让我去爱那个人。从那天起，我下定决心去爱那个人。从那天起，我下定决心要去爱那个人。我要对他好。我要对他好。我要用上帝给我的爱去淹没他。我要用上帝赐给我的爱去淹没他。奇迹有没有发生呢？那奇迹最后有没有发生呢？我用上帝的爱去爱他。我用上帝的爱去爱他。第一次其实没有任何的改变，他仍然是对我很差。第一次完全没有改变，他仍然是对我很糟。第二次见面，我用上帝的爱去爱他。然后第二次又见到了，我又用上帝的爱去对待他。但是没什么特别的不同。也没什么不同发生。第三次我开始发觉我和他的关系开始有改变了。但第三次呢，我就开始发现我和那个人之间的关系开始有了改变了。我在上帝里面做合乎上帝心意的决定去爱人的时候，奇迹是真的会发生的。那我用上帝的爱在上帝合意的范围内去对爱那个别的人的话呢，奇迹是会发生的。我现在发觉呢，他对我很友善。那我现在到现在呢，我发现呢，那个人现在对我呢是很友善了。我们控制不到人家的。我们是
不可能控制别人的。但是我们可以靠着上帝去控制我们自己。但是我们却可以靠着上帝去控制我们自己。让圣灵去更新我们。让圣灵来更新我们自己。这个不是软弱和退避啊。我不是说这种完全不是软弱和退避。反而是一个主动来的。反而是一种主动。去主动去到请求上帝祝福我。是我们去主动的去求上帝去来祝福我们。是主动求上帝给爱的能力我们去改变自己。是主动啊去求上帝赐下爱的能力给我们去改变自己。就算我们未曾接受主耶稣做救主的人。就算啊那些就是对于我们当中可能没有还没接受那个主耶稣作为我们救主的人。有时在婚礼里面都听过一些的主礼去到读这个爱的诗篇。可能也会在比如说一些婚礼的场合听到那个主礼的人去读这一段的那个经文。其中一句讲到说爱是不轻易发怒。这段经文其中一句说到爱是不轻易发怒。用爱去处理你的怒气。那我们就用爱来处理这个怒气。圣灵所结的果子都是基督徒重生的确据。而圣灵所结出的果子也是我们基督徒重生的确据。是我们新生命的一个的表现来的。也是我们可以有一个新的生命而这个新的生命的一个表现的出来的。如果我们细心去了解圣灵所结的九种果子。如果呢我们去细心的去了解圣灵所结的这九种果子的话。你会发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就是每一个果子都是跟愤怒是相反的。我们会发现啊很特别每一个果子呢都是跟愤怒是反过来的。我很少见人一方面很喜乐同时间可以发脾气的。我很少看到人啊。一方面呢他整个人很喜乐但另外一方面呢他又同时在发脾气。我没什么见过一个很良善的人同时间是发脾气的。我也没有看到过一个人他可以很良善但同时间他又在发脾气。也都没见过一个很节制的人同时间他又没节制地不断发脾气的。也没有看到一个节制的人他同时又不节制地在发脾气。其中一个果子是仁爱。而九个果子里面其中一个是仁爱。恒常对人操练和培养爱的时候这个是处理愤怒的情绪最有效的方法。恒常的去实践出这个爱就是处理愤怒的情绪的最有效的方法。我们可以在这个疫情期间找住这个我们可以减少活动的空间去思考。我们啊可以在疫情期间抓住这个减少了活动有了多思考的时间的这个机会去到改善我们的脾气。借此呢可以改善我们的脾气。我们可以主动地为自己建立健康的身心灵和人格。我们可以主动地出击为自己建立健康的心身灵和品格。可以为你和你接触到的人呢带来属上帝的祝福。可以啊也为你和你接触到的人呢带来属上帝的祝福。这是上帝对我们的心意来的。这是上帝赐对我们的心意。我不是说这个疫情是上帝对我们的心意。我不是指疫情是上帝给我们的心意。我是说在这段这么难得独处的时间让我们去培养好我们爱的人格属上帝的人格是上帝的心意。我是说在这段疫情的期间里面让我们去培养好我们爱的品格属上帝的品格这是上帝的心意。我有一个很实际的建议给大家。那我现在有一个很实际的建议给大家。我提议大家呢用尼布尔写的灵性祷文去到开始我们每一日的工作。那我们可以我建议大家我们可以用尼布尔写的这篇灵性祷文每一天
去祷告，然后才去开始我们每一天的工作。是适合每个阶段、每一个年纪的人、所用的一个系祷文。这个祷文是对所有人、每一个人、不同阶段的人都适合的祷文。我哋一起读一次好唔好啊？那我们一起的去用这个祷文祷告一遍。Let's pray together with this prayer. You can use your own language to pray. 大家可以用自己熟悉的语言去读这个祷文祷告。你可以用你自己熟悉的语言去到做这个祷告。我的上帝，请赐我宁静，去接受我不能够改变的一切，赐我勇气去改变我能改变的一切，并赐我智慧去分辨两者的不同。我的上帝，请赐我宁静，去接受我不能改变的一切，赐我勇气去改变我能改变的一切，并赐我智慧去分辨两者的不同。 In the name of Christ we pray. 奉基督的名求。 Amen. 阿们。主爱，今我侍奉。
Good morning, everyone. 大家早上好。Welcome to St. Matthias Online Service. 欢迎来到圣马提亚堂的网上敬拜。Our online ministry team members are Dennis, Yvonne, Ivy, and Joey. 我们网上敬拜小组的组员有 Dennis, Yvonne, Ivy。May we all stand and receive the blessing from God. 让我们一同的站立，一同的接受来自于上帝的祝福。May the peace of God, which passes all understanding, keep your hearts and minds in the knowledge and love of God and of His Son Jesus Christ, our Lord.有愿全能的上帝圣父圣子圣灵的福葬在你们中间永远与你们同在阿们阿们Go in peace to love and serve the Lord In the name of Christ阿们让大家同声说阿们
哇！炒緊就炒軟啦，我覺得係得噶。